如果鱼缸中只装满土壤，1年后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今天打造一个独一无二的生态系统，你将在上帝视角感受土壤的神奇魅力。从森林中随意取些土壤，装入这个密封严实的鱼缸中，仅是3天的时间，土壤里便萌发出一个小芽，但可能是光照不够，几天后它便死了。于是我把玻璃缸搬到了窗台上。有天我看到墙壁凝结的水珠上有条奇怪的痕迹，几分钟后，这个小家伙显露出身体。不用说，刚才的痕迹一定是它的杰作。3个星期后，土壤中再次萌发出嫩绿的新芽，恰巧一颗水滴落在了它的头上，而旁边的这根红色的根茎在1周后开出了花，它看起来像是棕榈树一类的东西。40天后，随着它的长大，玻璃罐中出现了许多新的生命，从苔藓开始到这些奇怪的柱子植物，就连土壤的缝隙中也有一粒谷子在努力地冲破禁锢。土壤中的水汽蒸发，在墙壁上凝结成水珠，之后又以雨水的方式重回地底。它们给植物的生长提供了最关键的东西，而玻璃罐中每天出现的新的生命，让这里变得越来越有趣。2个月后，这根柱子植物似乎要冲破天际，但被天花板压住了身体，它见无法挣脱，只能躺在地上肆意地舒展身躯。之前的小树似乎不喜欢这里的环境，开始变干枯萎，死去的植物正好成为肥料，供其他的生命生存下去。3个月后，苔藓以及其他的植物都健康地生长着，小草也发了芽，在苔藓的身边翩翩起舞。突然，树枝旁边的东西吸引了我的注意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长着2个脚的小虫子，正在寻找着食物。它们与之前的蠕虫一起成为这里的原住居民，而此时玻璃罐内已经发展成为一个小丛林，绿油油的，充满着生机。4个月后，那棵倒地的植物又长出了新的枝芽，它们重新开始向上攀爬，这次它们好像要齐心合力冲出天际。半年过去了，没想到这些小虫子居然还活着，墙壁上的水珠成为了它们的水源，陆地上的植物不断向下扎根，目标直奔地底。小草也由幼年发展到了成年时期，那棵小小的荨麻草如今也发散出枝芽，向上拓宽着领地。生命的生长同时伴随着问题的发生，角落里的苔藓开始变黄，可能是被虫子咬了，也可能是营养不良，它们全身发白，失去生机。但另一端的苔藓却生长得十分旺盛，小草们威武雄壮，傲然挺立。7个月后，高大的小草被压弯身体，从粗细的程度可以看出新旧生命在这里更替。这时，车前草从窗帘中探出脑袋。植物的增多也意味着它们对水分的需求越来越强烈。8个月后，许多植物出现了死亡的迹象，水分已经无法供给所有的植物生长，但也有新的生命在它们中间悄然绽放。之前的昆虫正好以枯萎的植物为食，为这方世界清理垃圾。现在的它虽然凌乱，但还略带一丝随意。黄色与绿色的碰撞也正是新老生命的交替，生生不息。9个月后，玻璃罐内的黄色多于绿色，植物大面积的干燥枯萎，土壤的边缘逐渐被绿藻包裹。但新的植物也在努力地向外生长，苔藓以及褐藻包裹了大半个墙壁。好在之前的小虫还在努力地工作着，兢兢业业地处理垃圾。1年后，随着苔藓与褐藻的侵袭，我几乎看不见内部的样子。之前虽说把它放在阳台上，但是光照并不充足。如今我特意给它安排了个架子，模拟出自然光照强度，希望它在新的生活条件下带给我不一样的惊喜。